这辆从佛山开过来的奥迪。 行驶在高速路上时，前减震突然抛了，保险公司不予赔付。车主咨询了4S店，4S 给出的方案是4条减震一起更换，总价格是5万。车主当场就受不了。好在之前看过我专业维修减震的视频，是通过视频下方联系我直接过来，发现缓冲胶已经磨损严重，就是这个皮囊老化导致的减震漏气。下面就看我们是如何把减震修复回去的，只需要把这些易损件全部换新，师傅把新的皮囊利用专用设备与端头扣压回去。视频创作不易，都看到这里了，能不能点个赞？ 鼓励，给师傅前进的动力。已经没有多少人愿意干着又脏又累的活了。你们觉得这样维修收多少合适？评论区讨论一下。